歹势，我拄搬来，一个人整理拢无啥清气，因为我唔知影总经理要来。安尼听起来，应该检讨的人是我，是毋是我互你的工课伤济，才害你无时间通好整理出来底？工课吼要伤济啊，是即摆我拄开始，真济代志还未上手啊。对，歹势，我甲你讲话袂记添水互你啉，你稍等一下。我无希望甲酒界的人有任何的交叉，包括甲酒界有关系的人。既然我已经知影，我就无理由伫遮。哎，你误会啊！我毋是这个头家娘，伊就是这个头家娘啦。是啦，我是这个头家娘，也是是阮这的。这边批，名称只有一个枕头。这里啊，钟年。建华，啊，你一个人住？是啊。来，合你，再来上班。好。不管咱哦，你一定要想办法，将奶茶留落来，雇佣他。啊，不过好啦，你毋是要我替你考的面上，奶茶迄个人哦，真善良，嘛肯拍拼，甲你绝对会合啦。好啊啦，莫阁杀啊啦！既然你这个大股东拢安尼讲啊，我当然会使命必达。啊，不过你爱记哦，欠我一个解释。